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根号350的整数部分是 A， 啊，这是小数部分。那根号 A 的整数部分是 C， 啊，这是小数部分。那么他问 C 的平方根是多少？好，我们现在要把 A 跟 C 找出来。好，那怎么找呢？就给他开平方嘛，350开平方，哦，这一，哦，一的平方是一嘛，这是250，给它乘以20。用多少呢？用9好了，9×9=81，8，是八，26超过了，这18点多了，用八，88=64嘛，记6，8×2=16，22，所以18点多，所以 A 的话呢等于18，哦，这等于18。28开根号整数部分，这个4是16，这是4。好，那 C 是等于4嘛，那4的平方根呢？4的平方根就是正负2，正负根号4嘛，正负根号4就是正负2，所以答案是正负2。